白龙马这笔作集呢？来，对对，来，对对，对对，对对，来，对对，来，对对，来，对对，到，又做什么美梦了？你还好意思睡觉？你看看你的成绩，英语23，高数20，计算机25，分数还没我岁数大呢。老师，我计算机55，你看错行了吧？下课来我办公室一趟。啊，哦。好了好了，继续上课。来，对对。这次的落后生辅导计划是学校专门针对挂科严重的同学制定的，邀请高年级的优秀学生对你们进行1对1的指导，知道了吧？如何将学渣变废为宝，仿佛是一个世界性的难题，而我们下周大学却制定了一个给学渣配备学霸的辅导计划，以其超高的转化率获得老师的青睐。但学渣一词是给没能完成既定学习标准的人下的定义，标准冰冷机械，一点也不艺术，并不适合所有人。就像人家动物世界，猫就是猫，狗就是狗，你非要让那慵懒的肥猫去看家护主，这不是异想天开吗？以前我爷爷家就有只大肥猫，雪白雪白的，就跟公主一样。其实我觉得我就是那只大白猫，明明是集艺术与美貌于一身的天才少女，却偏偏被逼着跳进45斤的火坑。哎，对对，赖对对，你不仅挂科，你脑子也挂机啊！啊，给您添麻烦了，我以后保证一定好好学习，不会辜负您的期望的。少给我打马虎眼啊！别以为我不知道你这心里是怎么想的。怎么会呢？我一定逢山开路，路不拾遗。一派胡言！你每回都这样，同样一句好好的话到你嘴里就变得鸡飞狗跳的。哎呀，老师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我的心思都在画画上。你是真的想做艺术家吗？这艺术家拼到最后拼的是什么呀？拼的是文化积淀。老师，我这次一定严格按照学渣辅导计划来，只要不留级，这个苦我就吃了它。我怕你按不了计划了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给你辅导的同学已经不想教你了，给你辅导一遍等于自己重新读了一遍大一，你就等着留级得了。老师，你可得帮帮我呀，你不能扼杀一个未来的艺术之星啊。这回我可真的帮不了你了，落后生辅导计划那是严格按照评估论证决定的。那是谁评估论证的呀？江左。江左？他凭什么跟我过不去啊？要是真留着级的，我还画什么画啊？不行，我倒是要看看这江左是何方神圣。请问哪位是佛头？哎，看来我只能守株待兔了。同学，不用进去了，里面没有人啊，我已经守了3节课了，这里是无人问津啊。我就是来送一下报名单。
怎么，你也挂科了？你呢？我挂的脖子疼。来送报名单的。交什么报名单？这学生会连个辅导计划都没给我，他们还想叫我留级呢。不能吧，大学现在还有留级吗？谁说不是呢？所以我才来找他们讲道理啊。还有那个叫什么江左的，拿个鸡毛给我当令箭。大家都是有文化的人，别让我看到他，让我看到他我就，你看到我沙包这么大的拳头没有？我就好好的跟他讲讲道理。那我试试吧，让你不留级。嗯，你是什么人啊？你认识江左？嗯，比较熟。哎，那你能帮我跟他说说吗？行了的话我就请你吃饭。行，我试试吧。那就拜托你了，我等你好消息哦。走啦走啦。耶，一百岁我快乐。真信啊，你不会真觉得你自己运气这么好？怎么不信啊，我高中的时候靠再来一瓶可是喝了一个月的饮料呢。那么好中奖，三无产品吧。再说之前不学就知道画画，这下麻烦了吧。躺着说话不腰疼，你就不能盼我点好吗？哎，男人长啥样啊？微信头像我看看。微信没加。名字呢？名字也没问。亲爱的，长相、微信、名字都没有，这也是个三无产品啊。哎，是李老师。哎，李老师。对啊，告诉您个好消息，刚才学生会来电话，他们安排人给你辅导了啊，明天开始补习。真的？谢谢李老师。别高兴太早，你有一个月的观察期。如果在一个月之内你的辅导员反映你表现不好，还是要重读的啊。没问题，李老师，包在我身上。对了，我的辅导员叫什么名字啊？江左。详细情况呢一会儿看学生会信息吧。江左。好，谢谢老师，再见。好消息，姐妹们，我不用留级了。我果然是一个被上天眷顾的人。到底是谁这么大本事啊？管他是谁，反正不用我留级就行。哎呀，这小子还有点本事，没想到这么快就完成了。小小，又有什么好事啊？我跟你说，我不用留级了。留级？留什么级？等一下跟你说。简直就是耶稣、上帝、玉皇大帝、观音菩萨转世啊！你在说什么？不是你帮我说服江左的吗？哦，算是吧。我上辈子一定是拯救了银河系才遇到了你，你一定是上天派来拯救我的。对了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我来补习。补习？哦，我明白了。江左在给你补习吧，怪不得你可以帮我求情，谢谢你啊。嗯。哎，对了，你跟我说说呗，这江左的脾气怎么样啊？很严肃吗？嗯，还好啊。你要是不认真补习的话，他应该不会给你好脸色的。那
都是装的。我跟你说，这一次的辅导计划我都打听过了，那就是走走过场。重要的是学霸给的评语，只要评语好，考试的时候老师就会酌情加分，基本就给过了。你调查的这么清楚，那你更应该好好听话了，不然不会给你好评的。那你就想错了。为什么呀？你想想啊，作为学霸，他怎么可能让自己补考的学生不过呢？那不就等于承认自己的失败了吗？像他这种人，让他承认自己的失败，还不让他去死？那你的意思是什么？脸，我们是他的脸面，他一定会给我们写好评的，要不多没面子呀。所以放轻松。真是精彩。唉，知己知彼，百战不殆嘛。哎，对了，我叫赖队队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江总。我不是问他叫什么名字，我问你叫什么名字。嗯。你是江总？你耍我呀？你这不打我脸吗？上课还是冲动。我只是惊讶而已，你长得这么帅，我怎么可能认得出来你是江左呢？而且脸好看的人一般都拉不下脸，你肯定不会跟我计较，对不对？我们都这么熟。我们不熟。哎，对对，老师既然把你安排在我这里补习，那你所有的一切都要听我安排，每天下课之后补习一次，不许请假。哎呦，我很忙的，我每天要看电影，一周一次。我每天要睡12个小时，睡多了伤身体。我每天要打游戏的，游戏卸载，不及格不许玩。这学期期末考试，你必须门门成绩达到优秀成绩线。我不是及格就行了吗？你只有门门成绩达到优秀水平，我的社会实践这一项才能多加学分。为了要那点破脸面，葬送我的大好青春，是真不要脸。你说什么？啊，我是说，是不是该吃早点了？哎，要不咱们早点回去休息吧。啊，你要是不愿意，我可以在你的辅导结论上直接写明原因。你的辅导课也不用上了，直接回大一。怎么会呢？师傅，以后啊，我一定都听你的。这有狗烦躁的，这么说你又挂科了？你能不能闭上你的乌鸦嘴？别说了，对对在补习，他挂了九门。九门，九门提督。董德，我要是九门提督，我就把你送到宫里去当太监。哎，赖错错，我认真跟你说啊，当太监这事儿不归九门提督管，你是不是历史也挂科了？你，董德，快点，五缺一，宿舍对抗呢。来了，走了，滚。哎，九门提督不是很大吗？管城防的。江左可是学校有名的学霸，有他辅导你，你肯定没问题的。你别跟我提江左，下次碰见我非得把他……哎，对对。啊！下午补课别迟到了。啊？怎么会迟到呢？肯定不会的，我一定准时。好。拜拜，师傅，路上慢点。哇，你可以啊！你学过川剧吧？你这变脸速度好快呀！你懂什么呀？这个叫斗智不斗力。哎，小小。我新学了一个古典画法，下午去画室画画。嗯，那你不补习啦？微信不接，电话不回，我睡着了。厉害。哎，那你还去 KTV 吗？当然去了。KTV 没有我这只麦霸怎么行？吃吧，开心。
哪儿呢？我在宿舍睡着了，刚醒。睡着了？梦游的时候就别画向日葵了，怪难看的。这些都是你画的？怎么可能，那些丑的可不是我画的。这幅画是你画的吧？你怎么知道？脸都看不清楚，偷工减料，一看就是你这种偷懒的人画的。你懂什么，这叫创作。你这幅比我在美国费城艺术博物馆看到的梵高真迹差远了。那些东西怎么能跟我？你看过梵高的真迹？啊，之前作为交换生在费城待过2个月。真羡慕你。这么想看？嗯。那你就好好补习，等你顺利毕业后，想去哪儿都行。那估计是看不到喽。嗯。书在包里，把早上教的英语再背一遍。今晚补课，除了教室你哪儿都不能去。这么早就回来啦？对对，你怎么了？完了，我这下全完了，我以后再也没有自由了。你们说我上辈子到底是造了什么孽呀？遇到了江左，他就跟个黑脸包公一样，这也不让那也不让。哎呀，那你就往好处想想嘛。江左那么大个大帅哥，你每天看着他是不是特别养眼？就是呀，你们不觉得看到帅哥整个世界都亮了吗？对，我看到帅哥我就想熄灯。哎，我们小小还在这里，你说什么胡话呢？听不见啊。好了好了，你们去忙吧，我思考一下我的往后余生。哎呀，往后余生，今天忘唱这首歌了，明天补上。乖女儿最近怎么样啊？很好啊，能吃能睡能画画。乖女儿是爸爸妈妈的画画小天才。晚上海边吃饭。有好事给你惊喜。你要找的猛男到位了，任你摆布。有多猛？我去个洗手间。嗯。多萌有多萌。
晚上海边吃饭。你要找的猛男到位了，任你摆布。我去个洗手间。要多猛有多猛。大半夜不睡觉跑来这里干什么？我好不容易找来两个模特来画画。哎，收费了，兄弟。哦，对对对对，看来他是免费的。哎，那我先走了，兄弟们。嗯。哎，下棋下棋啊！哎，董德，慢慢聊。哎，我是不是跟你说过今晚要补课？你又旷课。快躲起来！站住！你们得搬呐！别跑！又不在线了，大脑又自动关机了。我好像病了，整个人都很不舒服。我们把昨天教的语法再复习一遍吧，看这儿。我真的不记得了，我好像病了，很不舒服。太好了，你脑子里面的知识结构缺失就算了，还有很多根深蒂固的错误没有拔除。这下好了，你主机上了，那我就给你恢复出厂设置，重做系统。对对，我们从 ABCD 开始好吗？A B 等一下 C， 我好像感觉我也好了，腰不酸了，腿也不疼了。